起来！长官叫你，听见没有？去哪儿啊？收拾你东西，放你出去。放我？为什么呀？放你出去还问为啥？哎，你们无缘无故的把我给抓了，又不审不问的关了我好几天，现在又无缘无故的要把我放了，这是哪家的王法呀？常爷，你小子别敬酒不吃吃罚酒啊！我这个人吧，敬酒罚酒都不吃。不管你是抓我还是放我，都得给我说出个1、2、3、4来。警察局也不是我大爷，不能说抓就抓，说放就放，对吧？臭汉奸，你还嘴硬！谁让你以前当过江上军的电台台长呢？啊？那我还参加过江上军的起义，你知道吧？再说你不也当过伪满的警察吗？哎，我们就是调查清楚了，你参加过起义，所以才放你出去的。这么说，你们也知道是抓错了。你们在大街上公开以汉奸的名义把我抓了，现在想无声无息的把我放了。你想怎么样？我要你们公开向我赔礼道歉，恢复我的名誉。哎，别拔枪，有本事咱再比试比试。你小子，你别嚣张啊！要是你们不公开赔礼道歉的话，我还真不能走。在这个地方好吃好住的，我打算在这养老呢。行，行啊，你就待着吧。关门啊！什么？那个人不肯出去？干爹，于凤国说那个人不肯出去，除非警察局公开向他道歉才行。是。于局长，这种无理的要求我们是不能答应的。但你记住，人一定马上放。我们现在还不能公开跟李兆林翻脸，因为他跟苏联人的关系很好。我们现在还在哈尔滨，所以许多事情不得不看苏联人的眼色行事啊。那你看怎么办呢？你是局长，你自己决定吧。哎，刘秘书，你看能不能让我直接向区长禀报一下？武区长去行辕出席会议了，他临走的时候特别嘱咐我，要我给你打这个电话。啊，好，明白了。唉，这真是小鬼难缠呢。起来，起来，起来！哎，我不出去，走，我干嘛要出去？出去！你们想抓就抓，想放就放，我打死也不出去。不出去我毙了你！出去！走！别开枪啊！我走，我自己出去。快点，走！呀，哎呀，老舅，你快说呀！啊，妈给你做了碗热汤，快趁热喝了。啊！哎呀，不是，你快说呀！你想急死我呀！吃苹果，你吃。哎呀，你可真是福大命大，知道谁下令放你的吗？谁呀？李副省长。谁是李副省长啊？李兆林，李副省长啊。李兆林啊！哎呦，那可是赫赫有名的抗日名将啊！是啊！哎呦，这么大的老爷肯为我们小老百姓出头啊！哎，没想到，真没想到啊！阿弥陀佛啊！我要去寺里替李省长烧3炷高香，
菩萨保佑李省长一世当官，世世当官。老太太，不要保佑他当官，保佑他好人一生平安就行了。对，一生平安，一生平安。燕儿，咋了？哎呀，大恩不言谢。不能不谢呀，燕儿。李省长对你的大恩，你走到哪儿都得谢呀。就是啊，对了，还有那位小姐也为你四处奔走，你也得好好感谢。对，小姐，谁啊？小姐，你看，这就咱俩面具一样，不介意请你跳个舞吗？带了好多新产品还是不错的。小兄弟，真的是你啊！当然了。走。伯伯，你真是了不起，了不起呀！我敢说，这是我在东北9省见过的规模最大的面粉加工厂。哎，这事儿过奖了。我这儿跟你父亲的那些厂子比，那是小巫见大巫啊。哎，家父说了，说我在国外留了几年洋，只不过就是多读了几本洋书而已。哎，那不一样。不是，他说你如果要是想强国富民的话，还是得认认真真的搞实业。所以说，他就把我推荐到您这儿来，让我跟着您好好的历练历练。不过要说历练，我倒有点小疑问啊。你应该去你父亲的北平、天津的那些厂子里历练呢，他那规模比我这儿大多了。家父说了，在自己的工厂里啊，得不到真正的锻炼。为什么？你看，我是少东家，这工厂里的中层啊、高层的管理人员，他见到我，他肯定会居长3分。所以说，只有在别人的工厂里，才能得到真正的提高。有眼光。家军呐，哎，这是你父亲对你的最大关爱。是。我呢，一直是坚持实业救国的。是。我认为，一个国家如果想立于世界强悍之林，那首先得看它的经济如何；如果一个家庭要想兴旺绵延，那就得看它是怎么培养接班人的。好，我留下你，你就做我的助理。谢谢伯父。哎，不用谢，不用谢，我应该谢谢你的父亲。哎，对了，丽文妹妹怎么样？还好吧？我得有4、5年没见了吧？她是不是早就名花有主了？哎呦，什么有主啊！你这个妹妹啊，脾气啊，倔强得很。她逢人就宣布她的事儿她做主，不让我们插手。哎，这好啊，这就叫民主思想啊！在美国都是这个样子的。哎，那是美国呀，可是到底是中国呀？不是，你看看几千年来的习惯，哪有女儿自己给自己做主？哎，你总喜欢来这里认识女孩子啊？男孩子我也追啊。你追男孩干嘛？万一是你化妆的呢？你怎么知道我是个女的？上千年的古董，我妈都没看走眼。你才几年道行，想骗她？那我骗到你了吗？我道行不深，我啊。哎，明天一早我要去佳木斯，大概3、4天回来。等回来的时候再找你啊。我回来啦，进来吧。哎呀，
呀，累死我了！哎，他是谁啊？哦，这是赵老五他的侄儿，以前在哈尔滨的福源布料厂做工的，后来那个厂子给卖了，新老板有自己的人，所以啊，他就没事干了。哎，那就回去啊，跟着赵老五当胡子，蒙着脸提着枪，吃香的喝辣的，不比跟人家当伙计强。哎呀，你不知道，赵老五说了，他这个侄儿啊，根本就不是吃那碗饭的料。他一听见枪响就尿裤子，所以呢，他就拜托我把他给带来了，想在咱们这里谋个差事。我是这么想的，这个布料店和咱们的绸缎庄做的生意好像也差不多，所以呢，我就自作主张给答应了。既然赵老五的侄儿，那就留下吧。谢谢老板，谢谢老板。你先下去吧，我一会儿再过来给你安排住宿。哎，谢谢。谢谢老板，谢谢老板娘。去吧。哎，那姓于的怎么说？哦，于支长说了，只许成功，不许失败。这点小事儿，对我程某人来讲，只是一根豆芽菜，他还真把它当回事儿了。等一下，帽子都忘了，快去吧。掌柜的出去啊？小赵，你不干活看什么呢？不是，我看掌柜的情形这么紧张，是不是有什么急事儿啊？老板的事儿，你管那么多干嘛呀？忙你的去吧。他今晚是不会回来喽。我看呐，你是希望他永远都不会回来才好呢。你不也是一样啊？照相吗？刁老板，相机坏了，修下相机。我来看看。什么问题啊？好像是快门坏了。快门坏了。那你明天来取吧，今天来不及了。可我里面有胶卷呢。那我只能到暗室里取出来了。老曾说，今晚这份电报无论如何都要发出去。明白。那行，姚老板，我明天再来取吧。好，慢走啊。赶紧把家里值钱的玩意都拿出来，免得皮肉吃苦啊！各位老大，咱家的东西你们随便挑，随便拿。蒙我，你那柜上都是一些不值钱的玩意，老子要的是压箱底儿的货。这年头兵荒马乱的，能赚几个棒子面粥的钱都不容易，哪还有什么压箱子底儿的货呀？给我装蒜什么？以为老子不知道？老大，我说的都是实话，咱家的东西啊都在柜上摆着呢，再也拿不出什么能拿得出手的东西来了呀。看来不给你点厉害瞧瞧，你真是不知道。你要是真不能，你敢动我媳妇儿，我跟你拼了！你小子不要耍花招，不然你的家人就死定了。老大，找着了。
还真有宝贝啊！李小曼，走！你们这帮混蛋！奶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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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要说什么？我们听着呢。奶奶，奶奶，妈，妈，哎呀，哎呀，这奶奶，哎呦，这可真是个宝贝啊！局座，把这个宝贝献给武区长，他一定会高兴的心花怒放。不过我可是告诉你啊，武区长可是个行家，这万一要是个假货，那马屁可就拍到马蹄子上了。哎，绝对不会，绝对不会，肯定是真的。武区长曾经当过委员长、侍卫室的侍卫官啊。要是武区长把这稀罕东西送给委员长，那功劳可就……哎呀，局座，那到时候你我不就啊？我回来晚了，没赶上送奶奶最后一程。不怪你，这谁都没想到。该死的胡子！不是胡子，不是胡子。要真是胡子干的，不可能只拿走一件古玩而不抢别的东西。可他们就拿走了这一件。那你怀疑是谁呢？一定是警察局那帮人干的。我被关在警察局的时候，他们派姓裘的来索取过这件东西。他们装胡子，这帮下作的东西！我一定要亲手宰了他们。Да-да, я знаю. Очень красиво.李局长啊，来，把这个交给陈文举。不管怎么说，陈文举在哈尔滨算是老人了，你新来的，很多事情还必须要仰仗他。尤其他在暗，你在明啊。明白。局长，不过这老毛子在这儿碍手碍脚的。别急，南京政府已经跟苏联政府交涉了，他们在这儿已经待不久了。今后你不必再看任何人脸色了。好。局长，你来请。秘书，先请。冯国，哎，你还真奢侈啊！哎，这次是给区长接风兼送行，是属下们应该做的。来，倒上。我从来不喝酒，只喝白开水。刘秘书代劳了。哦，那好，那就有劳刘秘书了。来，谢谢。来，冯国，今天汇报说你们警察局的侦缉队找到了2个共军的秘密联络点呢。是的，秘密联络点大概有2处，一旦确定就立即行动，把他们秘密的一网打尽。最好不是大概，而是要有确切的地址。哦，是，卑职明白。
理解明白。哎，区长，您多吃点。来。你觉得程文举这个人怎么样？区长，您指的是哪个方面？你对他哪个方面比较了解？这个人嘛，怎么说呢？是日本人训练出来的，能力就不用说了，就是仗着手下有一批爪牙，有点拥兵自重的意思，也不怎么把我这个上司放在眼里。你会骑马吗？骑马，我能骑，就是不太精通。一个好的骑师应该知道怎么驯马呀。区长的意思是，越烈的马越是好马，关键是怎么驯它。明白。多谢区长教诲。哦，对了，区长，我给您准备了一件小小的礼物，希望您能喜欢。搞什么名堂啊你？您先别忙着生气，看完东西再说，好吧？区长，您看。翡翠关公，翡翠不是绿的吗？你看这个，这是一种错误的说法。翡应该就是朱红色，翠才是绿色，因为里头含的金属成分不一样。但是用翡来雕关公，这倒是我第一次看见的。啊，是吗？这种稀世的珍宝，你花了多少钱买的？1文没花。不是，是这样，有个苏军少校喝醉了酒，砸烂了酒店的柜台和门窗，让掌柜的和伙计的把他们扭送到警察局了。我一想，人家苏联人千里迢迢来这儿打小日本，你说砸烂点东西有啥可计较的？所以我就极力了替双方打圆场，让那个苏联人给了老板1卷红军票，就大事化小，小事化了了。于是他就把这么珍贵的东西送给你了。是，哎呀，区长真是明察秋毫啊。他说他也是在攻入关东司令部的时候无意中得到了这个东西，以后让发现了也是要上交的，所以就送给你了。是这么回事。卑职还想，这委员长不就是当代的关公吗？如果把这东西要……这局长，吴局长，局长，你看，刘秘书，你看这东西，除了你手上那部报物电台之外，这次我又给你带来一台最新式的袖珍电台。不过你轻易不要用它，除非不得已。好。你在这儿最重要的任务只有一个，就是安全蛰伏，刺探你认为最有价值的情报给我。好。到了。你带我来这儿干嘛？这就是你应该去的地方，明白吗？你想干什么？你知道老子是谁吗？裘警卫。对，进去。误会，唐少爷，这是纯属……这是唐老太太，不是。堂上节哀顺变，两位饶了我吧，饶了我，真不是我干的。
你是怎么知道那尊雕像的？是唐家那老伙计告诉我的，我就告诉了于局长。于局长平时喜欢收藏古玩。除了于凤国，还有谁知道那尊雕像？承继绸缎庄的掌柜的。那天在街上，程掌柜硬拉着我要去喝酒，在酒桌上问过你家这宝贝的事儿，我当时多喝了2口，就是实话实说了。事后我想，难道于局长把这事儿告诉程掌柜了？他俩之间没有什么交情吗？承继绸缎庄，你要是不把你知道的全说出来，我要了你的命！爷，两位爷，我全说了，唐少爷，我就是个当差的，以前有得罪您的地方，也是小的有眼无珠啊，您就饶了我吧啊！我那时候也是给你斗斗气而已。要真不是你干的，可以暂且饶你一命，不过得看你表现。唐少爷，谢谢爷。走吧。哎，我还真想起来了，你们家出事那天上午，我在警察局还真看到程老板找过于局长。谁啊？我找一下你们掌柜。你要干什么？程文举，出来吧。你是谁？我是他的伙计。我早就跟你说过，不要轻举妄动，以免打草惊蛇。你就是个铁。怪了，打烊的时候明明看见他在店里，谁知道他晚上出去？程文举可不是一般的对手，他是一名心狠手辣的特务头子，手下有许多喽啰。像你这样单打独斗的，弄不好就会打蛇不死，反伤你自己。像你们那样，今天调查，明天计划，那等到猴年马月去啊！常业，你是当过兵的人，哪有不摸准情况啊就埋着头去打糊涂仗啊？哎，这位先生您好，您看您买点什么？小店是货色俱全，这都是苏杭上等货。不买货，我找人。找谁啊？找你们程老板。哎呦，于老板，哎呀，是您呐！程老板，买卖兴隆啊！哎，是。哎，来，请啊！来，哎，请。我说你
你怎么明目张胆、大张旗鼓的就找上门来了呢？啊！国民政府正式接受哈尔滨已经有些日子了，你怎么整天待在这里，还像做贼的一样？你不嫌丢人，我还嫌丢人呢。我习惯了秘密活动，不喜欢抛头露面。待在这绸缎庄，你就是老大，也没人管你，整天还有大把的收入，金钱美女一样不缺。换着我也求之不得呢。局座，那个，行了，闲话少说。我问你，你滨江站为什么不按例向东北区发报？武区长都把电话打到我警察局了。电报没法发。为什么？武区长派我的那个报务员带着我的女人跑了。跑了？怎么回事？怎么跑了？这女人跟了我3年多了，我没想到，我真没想到，竟他妈的被这个小白脸花言巧语给拐跑了。是私奔了？你说你们弄的什么乱七八糟的？那出了这个事儿，你为什么不向我汇报？我怎么向你汇报啊？我说我连个女人都看不住。你来干什么？给那个程经理送点水。不用了，你回去吧。哎，女人，整天都是女人。你怎么就不多想想党国的责任、党国的利益啊？算了，这事不说了。等以后抓到那个小白脸，就把他交给你，任由你处置。现在我得通知上面，让武区长赶紧给你另外派个报务员。哎，别，我不想再麻烦武区长啊。东北区美国教官交出那些报务员，哪一个？哎，你说哪一个不是招蜂引蝶的花花公子啊？我宁愿在本地找，也不想让他们再派人来了。在本地找，有人吗？多的是。小许，哎，小许，魏处长，大辽，来，龙部长就等你开会了啊。老姚据情报说，程文举的报务员拐走了他的女人，而他现在又拒绝另行派人呐。对，程文举啊，他不是军统的嫡系，是被搜罗进来的汉奸，所以这个程文举对军统一定是心怀戒心的。哎，大姐，我们能不能顺势而为，派一个炮员打进去啊？这个主意好啊，可以钻进特务的肚子里去，啊。但是难度很大，程文举这个人非常的狡猾，很难对付。我们现在就来议一议，看看派谁能够胜任。我倒有个人选，这个人啊，以前当过报务员，手感特别的好。最关键的是，他要从程文举那儿找一样很重要的东西。你说的是唐烨吧？那可不行啊！唐烨啊，从来都是无组织无纪律。我手底下也有2个年轻人，他们照样也能完成这项任务。那你说说，你那2个年轻人跟唐烨比起来，哪个手艺更好呢？那要从发报的技术上看，比不上唐烨。唐烨的技术我最清楚，那不是一般人能比得了的，不然也当不上江上军的电台台长。还有，你那2个年轻人的政治面貌如何呀？那可就大不一样了。哈尔滨啊，刚光复，他们就积极要求参加咱们的部队呀。那你说说看，像程文举这样的老牌特工，他会用谁呢？所以，我同意让唐烨去，而且要尽快去。好，同意。龙部长，我还是觉得不太合适吧。有什么不合适的？老马，我看你对唐烨还是有成见呢。那好，我保留意见。还有一件事情，民主联军司令部截获了好几份电报，
分析下来都是日本人的，可是密码无法破译。据日本的俘虏讲，这是一种级别很高的云级密码。我想，既然唐烨曾经当过江上军的电台台长，是不是他应该知道一些蛛丝马迹呢？董部长，如果要是从这方面考虑，我也同意让唐烨去。好，既然老马同意了，那老姚、小魏，你们俩找时间找唐烨好好谈一谈啊。你放心吧，没问题。你说你一个电台台长，接触不到那些密码也就算了，但多多少少你也应该知道些蛛丝马迹吧？不知道就是不知道。是真不知道还是假不知道？要不现在给你编一个？哎，还有个事儿，城文局的绸缎庄现在紧急招收一名报务员。我最适合给他当报务员。你真觉得你自己合适啊？我要找到他，亲手掐死他。哎，你也曾经当过军人吧？你应该知道“静如处子，动如脱兔”，那是军人最基本的素质。道理谁不知道？论定力和定性，我唐烨不比任何人差。可是感情的事情吧，控制不住的。哎，自己都驾驭不了自己，还说不比别人差？哎，我刚才那是谦虚的，你也相信啊？想当年我在日本军官学校，知道我的教官怎么评价我吗？具备了一个优秀谍报人员的所有素质。就你啊？怎么了？你吹吧你就。哎呀，回国没几天，就差点被日本人拉去枪毙了。哦，两个像狗熊一样的日本兵在你面前强奸一个瘦得像豆芽菜一样的小姑娘，你控制得住啊？反正不管怎么说，你一定得给我控制住，我们要对你的安全负责。控制就控制，大白菜还用屎浇啊？这几天你去哪儿了？哈尔滨呢？我能去哪儿？我怎么找不到你？你每天身边挎着小白脸儿，坐着小轿车，你能看见我吗？啊，你说的是刘家俊。刘家俊是谁啊？他是天津东亚公司的少东，从美利坚回来，现在在我们家的公司实习，以后准备接手他们家整家公司。原来是财主高子。财主高子一直想追求我，每天都会打电话邀我吃饭。你去了？人家这么诚心诚意的不去，不太好吧？他对你有意思？他追不追求我是他的事儿，我愿不愿意是我的事儿。怎么，你想管我？我当然要管了。凭什么？凭你是我先发现的，不能让人抢走。我又不是你们家的古董。我答应你找份工作不就完了吗？我都安排好了，让你去我们家赛德公司旗下的亚通面粉厂，好吗？啊？看着我干什么？我脸上擦的是百雀羚，不是面粉。我以为饺子乔家的千金都真是面粉堆里长大的，穿着雪白的长裙，坐在雪白的钢琴边上，刚刚的特文化的样子。哪像你呀，老扮成脏乱不堪的假小的样子，一点没有输你的风范。你才脏乱不堪的假小子呢！说正经的，你到底去不去？不去。哎，为什么？没兴趣。对我也没兴趣啊。我不是这个意思。我可告诉你，我爸和刘家俊
一副相见恨晚、忘年交的样子。搞不好哪天我爸头脑一发热，把我嫁给他。切，我才不怕呢！你什么意思啊？等你们大办婚礼的那天，我就骑着白马，挎着双枪，像一阵风一样卷过你的新房，把你从花轿里卷出来，带到山里当胡子去。敢？我没开玩笑。哎，那你告诉我，你到底想干什么呀？我除了吃粮当兵，就那点发电报的本事，干别的都没干老本行那么顺手。可是现在除了电话局、警察局，还有苏联红军，其他的商业电台都被取缔了，你去哪儿找工作呢？有。